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们的 Reset INFO 频道。在今天的视频中，我会向大家展示如何清洁你的小米扫地机器人 H50 Pro 的主刷。首先，我们要做的就是把机器人翻过来，这一步非常重要，因为我们需要把它翻过来。现在大家可以看到，这里有所有部件，这就是我们要讲的主刷。当然，现在它正在旋转等等，但我们现在要做的是按下这里的两个按钮来取下这个部件。现在我们把它放在这里，然后我们只需要把它往旁边一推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就是整个主刷。现在无论你在这里看到哪里有缠绕的头发，你们要做的就是用你随小米产品附带的工具把它剪掉。如果你没有收到任何工具，我建议你戴上手套，试着把头发拉出来。如果实在拉不出来，那就稍微剪一点点，这样也不会损坏刷子，而且看起来还是和原来一样。现在我们需要做的是把橙色的一侧按进这里右边白色的地方。现在我们可以把它装回去了。装回去的时候，先把那3个小卡扣对准放进去。所以我们现在先把它放进去，直到听到咔嗒一声，正如你们所看到的，这样就完成了。这就是你们可以轻松清洁主刷的方法。如你们所见，它依然在转动，所以我们没有损坏任何东西。现在我们只需把机器人转回去，它就像新的一样了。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希望对你们有所帮助。如果觉得有用，请点赞、订阅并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，再见。